林口社区举办假日活动，要推广环保，特地邀约慈济志工来参与。志工设置闯五关游戏，大人小孩都爱玩。第一关骑着铁马感受发电的不容易就不简单。骑铁马的过程当中，体验这个创造能源的可贵，还有不容易。有的人骑得满身大汗，还有实用的环保酵素，怎么做不藏私，很吸引人。我们家里的厨余啊，一些果皮蔬菜也可以来当成酵素清洁用，那是不是更符合的那个环保吗？而在泰山，细雨绵绵，劝素的队伍依旧坚持在市场、在学校，邀约大家一起来联署，要让每一年的1月11日能够为蔬食日。那大家非常的踊跃，因为不分年龄层，有十几岁的，也有年长的，80几岁的都来一起响应。有的他还说，哎，你可以不可以给我单子，我回去帮忙联署这样。一个人一天数。士林区慈济志工则是来到天母商圈，向路人也向商家宣导，不用塑胶袋也能够多如素。加速救地球，我出一份力。我是出我的一份力要救地球。民众的热情回应，爱护地球有共识，而现在要更进一步，鼓励大家用行动一起来救地球。大爱新闻资深美志工综合报道。